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3月25，诗篇116篇30到40安尼讲：死亡的锁捆绑我，阴府的痛苦牵着我，我有拄着患难忧苦，我求救上主的名，讲：上主啊，求你救我的性命。三角来祈祷。患难忧苦中救阮性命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监察阮，在阮的心思，考验阮，在阮的意念，指点阮。互阮无歹行为，带阮行永远的道路的至高上帝。主啊，你也未互阮伫舞台成形以前，你就已经经验。阮要未生出以前，你就甲阮分别做成。主啊，阮对出舞台就交托你，对阮出世，你就是阮的上帝。主啊，这时黑暗阮夜坎，死亡的锁捆绑阮，阴府的痛苦牵着阮，阮有拄着患难忧苦。主啊，阮求叫你的名，讲：上主啊，求你救阮的性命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